江阴路88弄，是唯一一条直通南京西路的弄堂。它位于上海这座受全世界瞩目的国际化大都市的中心，在喧嚣中蛰伏在许多现代主义风格的高楼大厦脚下。而它很多年前还有另外一个名字，叫做九福里。九福里建成于1927年，是典型的石窟门建筑，在岁月洗礼下已褪去了昔日的光彩。然而在百年沧桑之前，这条短小狭窄的弄堂却有着令人惊叹的辉煌曾经。与梅兰芳、盛小云、荀慧生并列为京剧四大名旦的程砚秋先生就曾居住在96号。文汇报创始人之一的方伯奋先生住在8号。这条名不见经传的里弄，为上海乃至中国的近代文化和艺术积淀贡献了一股不可忽视的力量，这其中就包括电影以及动画。眼前的这栋就是曾经的文华电影公司的发行部。文华电影公司或许在中国电影史上并不名声显赫，但它出品的《小城之春》则被誉为中国百年电影十大影片之首。在近现代跌宕起伏的文化分合中，文华电影公司于1952年与上海电影制片厂合并，九福里也被改造成上影厂职工宿舍。时隔大半个世纪，周遭幢幢高楼拔地而起，电影厂职工宿舍早已物是人非，仅剩屈指可数的老一辈电影工作者们坚守于此。93岁的周家生老人便是其中之一。我是48年到上海的，一个我一个堂房的阿哥叫周家生，介绍进上海省域电影工厂，搿边厂个厂长叫皮毛。那么上海呢是49年5月25号解放的，5月25号解放的。解放的之后呢，搿个皮毛到香港去的之后呢，伊皮毛么看看苗头发呆了，活弄不落了，到香港去了。那么交拨了吴成勇。吴成勇搿辰光上海一解放呢，伊就写封信北京官委，写个报告到北京官委，说阿拉搿搭地位财产，然后请拿来继续。那么搿脱个东大概上海5月25号解放，大概6000余份嘛，阿拉厂里向里头继续了，继续了嘛，又买了嘛49年11份，成立上海电影制片厂，阿拉个厂嘛。他并到上海电影制片厂去了。63年呢，人家介绍，介绍呢，要拍一部啊，我们美影厂呢，做个广告片，《渔会母节》。渔会母节到上海来，叫找阿拉美影厂拍。跟人讲，《渔会母节》里向戏里向呢，有一个老年人。高度近视的老人。到处寻不着人。那么人家一个我厂里个同事介绍，哎，那邻居家生好了，伊拍过电影个。葛末我嘛搿辰光，63年搿辰光，伊也上我门来，拨个脚本，叫我担任一部片子，担任片子扮一个老年人。那么我来拍了，花了大概半年功夫嘛，就拍好了，我完成了。我一生当中呢，拍过2部电影，一部呢就是个《渔会母节》，第一部戏呢。也跟人讲，1950年拍过一部戏的，叫不出了。1950年，一部戏，是我被一个国民党的军官。老人原是苏州的，1924年出生，自24岁来到上海梅影厂工作，老人便一直住在九福里96号。辗转70载。老人始终没有离开过这里。周老和这栋颇具历史的建筑一样，在岁月流逝之中已经一起走过了将近一个世纪的生命。石窟门里的每一格窗棂，每一方砖土，都记录着老人一段回味悠长的故事。谈起过往在电影厂工作的经历，
老人的眼神里仍然是难以掩藏的激动，一些细节更是历历在目。我48年到上海的，哥哥家让我到上海，上海曾经是的皮毛做厂长，跟人讲怕有梅兰芳，怕有孙思恨。孙思恨，我就进去了，做场记。梅兰芳唱的戏的内容要记下来，穿啥个服装也要记下来。跟人讲拍戏呢，热地方拍，同一天拍戏，拍电影，拍孙思恨，同一天拍。他们热地方不拍，夜里拍，夜里拍嘛还热个咯，热个哪能办法呢？你是加空调，加空调嘛，前面弄个大的冰，大的冰，很大的冰，放在脚桶，放在脚桶里边，那么背后头一个电风扇，带带着冰来吹。现在我们你儿子的房间呢，梅兰芳也来试过的，正解放之前的事情，30年的事情呢。刚一试过来试过。不能讲阿拉拍电影呢，蛮艰苦的。啊，好像有的啥个一个礼拜有2天，我阿拉搿辰光就1天，一天也没有，但是一天也捞不到，一天也不能保证，要加班，脾气来不及啊。搿辰光我们电影厂里向有四句话，啊，那个第一季度呢松，第一季度松得不得了，很松，第二季度来呢扎了紧了，扎了紧了，第三季度拼。拼命了，第三季度要拼，第四季度还要拼。第四季度呢，完成品质了，所以我做这节目主持人呢，你第四季度一定要搞出来。还有时间呢，一定要把它赶出来。规定一定要搞出来。所以第四季度的辰光定重了，我的责任再重了，把品质全部搞出来，预期工作全部搞好，弄出拷贝来，拷贝校正拷贝出来，才好算完成任务的。这辰光，搿辰光待遇蛮好的，工人呢有年终奖。20世纪50-60年代，中国的电影技术并不像现在这样发达。当时是用胶卷拍摄，得把胶卷用麻袋扛回制片厂，然后在堆成山的胶片里将它们组织成完整的故事。因此，过去的电影制作在劳动强度上可以说要超过现在的电影很多。那么我具体的工作呢，是辣每个电影制片厂当节目主任。我1949年由上海上影厂成立，那么阿拉全部搬到上海电影制片厂去了，所有厂侪并购去了。那么叫一厂、两厂、3厂，我住个地方呢叫上影厂第3摄影厂。第3摄影厂我担任制片组的，上影三第三摄影厂，管理局股长之后呢，54年呢，把我调出去了，搿辰光变化了，把我调出去，调到蒙元片，蒙元片组担任节目主任。那么到56年呢，正式成立了上影厂，全部分家了，把我调到上海美食电影制片厂。就当节目主任，管生产，生产么子，所有蒙面片的生产才归我管的。我们的片子呢，分3个阶段，一个叫准备阶段，一个叫拍摄阶段，一个叫后期阶段。后期阶段呢，我工作挺忙的，都是我一个人领导搞的，因为要搞后期。拍好了之后呢，要配音、配对白，第一批配对白，配对白之后呢，配效果，效果呢要长期来的，要录下来的，是吧？效果，效果配好了之后呢，就录音乐，录音乐嘛有基本的音乐，音乐放在混合录音，那么3条声带。一条声带叫混合录音，要到技术厂去。那么混合录音录好了，最后呢，印好拷贝出来之后呢，发行送到电影局去审查，审查通过了之后呢，就会发行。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于1957年4月正式建成，设动画、木偶和剪纸3个制片部门，老人作为剧务主任，管理所有木偶片的生产。1957年至1965年，
每音场共设置木偶片40余部，其中包括孔雀公主、神笔、火焰山等。那时的中国美术片在国际上享有盛誉，而这段辉煌历史自然绕不开建国初期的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。他创作出《大闹天宫》这样的里程碑式作品，为整个中国动画发展进程都起到了深远影响。而《大闹天宫》的编剧李克若之女刘成莲，如今就居住这栋建筑中。父亲是李克若嘛，就是编那个《大闹天宫》的编剧。我是那个就是母亲父母亲那个顶替的，也是下乡的。哦，我们下乡回来了嘛，就是接替母亲上这个美影厂了嘛。美影厂就是以前小时候也是对美术很感兴趣。就是在爸爸的这个潜移默化，对吧？哎，对对，我们都是从小，啊、就是从小就是搞美术的，我们都是在美术方面比较那个的。我爸爸嘛，以前就是从革命部队出来的吧，对工作都是像部队里的那种很认真、很严谨，是吧？这对，反正骗子一下来嘛，就是为了要搞好把这个艺术啊搞上去。以前就是搞，说骗子就是搞艺术的。不像现在就是，第一是说商业什么要多少钱什么的，不是这样的，就为了多拍些儿童教育片嘛。我们那个时候说是7点钟上班，大部分就是6:50、6:30就到了，先不是把卫生搞好啊什么的，反正那个工作室是不准吃零食，不准什么很干净的，对那个。自己的那个动画台啊，还有那个桌子啊，先是打扫卫生，然后就是把一天的工作量要是自己安排好，就怎么抓紧搞好，然后再能在这个基础上计划完成以后，然后再去多搞一点。哎，一个嘴巴张大就要好几张，再缩小张大，就一个嘴巴他就要给你研究。画好以后交给导演要看，哎，这个嘴型不行，然后再退回来，再重新搞。每个人桌子上都有一面镜子，照着镜子，你自己嘴巴张开，做表情或者怎么样子，哎，怎么样？看从小到大怎么样？还有里边那个小舌头，甚至于哎，小舌头怎么抖动都要，眼睛眨眼睛什么，很严谨的。像我们那个就一个嘴型，可能就要一个星期，不然的话，你像现在我们看那个大脑皮肤很柔和，像人做出来的。电影这点老的，还有那个万氏三兄弟，他们就是发明动画片的。三个老外，三个老头。老大老早子万兰民和我爸爸最好了，他们一块下乡，出外搞那个外景啊。过去都有搞外景，要下生活嘛，对吧？过去都是下生活的。哎，就是要拍一个片子在四川，要拍一个片子，要组织一个摄制组，哎，这需要先下生活，是哎。哎，像我们那个拍那个跟老百姓同吃同住，都是这样的。孔雀姑娘、孔雀公主，哎，到那个云南，深入那个当地的少数民族地区，哎、在那里生活，所以画出的来的东西，然后他又有生活气息啊，有生活，哎、人家一看又就是这个样子。早期国内的电影制作，特别是动画片，由于当时没有电脑技术的辅助，全凭手中的一支画笔。一般来说，10分钟的动画。要画7000到10000张原画，更是力求每一个动作都惟妙惟肖，生动传神。20年代初，万氏兄弟四人在上海的一栋石窟门里面租了一间只有7平方米的房子，在这个小房间里，他们创作出了中国第一部动画片《大闹画室》，耗费画稿近20000张的《铁扇公主》。更是将中国的动画制作水准提升到了一个相当的高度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日本动漫界的大神阿童木之父手冢治虫，正是因为被《铁扇公主》震撼，才立志成为一个漫画家。那个搞那个
搞那个就是水墨动画，水墨动画是那个时候是我们国家好像是保密的，是我们搞出来的。他们日本人想学我们这个保密的，不给他们继续学。那个水墨画是我们很烦的，本来只要画一张，就是一张的，现在画几层，对吧？哎，几层是，然后它合成，就这样，一层一层的。现在电脑里都好做出来，不稀奇。那时候现在科学发达了嘛，真稀奇。侬不要讲，纯粹是人工做出来的，到底是好。电脑里向做出来，侬去看，硬邦邦的，真的哦，不是柔和的。但是我们这个电影厂，这个人工的这个东西哦，倒塌很可惜的，真的老可惜。那婴儿吃奶瓶的叫啥啦？我叫宝贝人啊。婴儿城啊，婴儿城，是法国来我们厂里加工的。后来我们因为那个走向低谷了嘛，就是搞那个外国的加工片很多。时代不同了，时代不同。九府里的石窟门，深深地扎根在上海这座城市的心脏。用它百年不移的坚守，承载着老动画工作者们对艺术永无止境的追求。这些可爱的老人们，正如这穹顶之下的石窟门，在时代更迭的滚滚洪流中不忘初心，守得始终。他们把利益抛诸脑后，把创造艺术的价值作为衡量工作得失唯一的天平。或许终有一天，他们和石窟门一样，终将会从人们的视野与记忆中淡去。然而，这份情怀却具有悠长岁月也无法抹去的价值。